大家都知道，最近台海局势持续升温，台独分裂势力加强与外部势力勾结。同时，2024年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将近，台独分裂势力为延续其政权，必然会使出多种手段来骗选票。这一切都需要大陆方面高度警惕。毫无疑问，任何人只要是主张台独和分裂国家，对于中华民族来说都是罪人。8月19日，东部战区新闻发言人施毅陆军大校表示，解放军将在台岛周边组织海空联合战备警巡，举行海空等兵力联合演训，重点演练舰机协同、夺取治权等科目，检验战区部队联合作战实战能力。解放军是以实际的军事行动告诉台独分裂势力，绝不为各种形式的台独分裂活动留下任何余地，将采取坚决措施惩戒台独分裂势力及其行径，坚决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几乎同时，台湾民进党当局开始反击了，这一次他们把目标再次投向了在台海地区打鱼的大陆渔民。长久以来，台防务部门负责人邱国正对大陆充满敌意，他多次在公开场合表示自己在军中待了近半个世纪，知道战争意味着什么。邱国正说，军人理念是避免发生战争，但不是一味逃避，备战不求战，要应战不避战。中国大陆确实已大到可以发起战争，但没有到开战1-2个星期就能拿下台湾。台湾绝对耗得过，只要我们物资整补完善，找到缝隙必有生存方法。大家看到没有？台湾方面很明确，只要解放军一旦以武力方式收复台湾，一定会抵抗到底。但是台湾也很清楚，以现在解放军的实力，美军都不敢轻易在台海发起战争，何况台军眼看无法直接对解放军发起攻击，台湾当局决定采取另一种方式来报复大陆。大家都知道，去年8月份时任美众议长佩洛西窜访台湾，引发中美关系和台海局势的剧烈震动。当时解放军以围岛方式进行军演，导弹首次穿越台湾岛上空，同时突破根本不存在的海峡中线和防空识别区。正如外交部回应的那样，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不存在所谓的海峡中线。自从这次规模空前的军演结束后，台湾当局在美国的支持下，再次掀起以武拒统的高潮，多次逮捕大陆渔民。2023年4月16日，大陆闽氏鱼08759号渔船在苗宿外海进行正常的捕鱼作业，台湾海巡署接到当地渔民举报后，以非法越界捕鱼为由，强行将大陆渔船逼停，除了将2000斤渔获扔进海里外，还将11名大陆渔民强行侦办，全数押回台湾海巡基地码头进行调查。这起事件发生后，台湾当局突然灵机一动。5月2日，台湾立法院3读通过《海岸巡防机关器械使用条例》部分条文修正案，放宽了台湾海巡执法时使用枪械的标准，并赋予海巡署长用炮权等。具体来说，就是增加了台湾海巡机关人员在生命遭受危害时可用枪射。同时，当遇到紧急情况时，台湾海巡署署长可以根据自己对情况的判断，必要限度内使用火炮。若在情况急迫或无法有效通联时，可由现场最高指挥官认定用炮时机。这时修改海岸巡防机关器械使用条例明显就是针对大陆来的，但要是开了第一枪，后果可想而知。台湾方面则表示，这次修法是为了执法需要，因为台湾的海上力量经常在台海跟大陆力量面对面，这意味着台湾海警可以随时对大陆渔民进行开炮。台湾媒体分析认为，海岸巡防机关器械使用条例部分条文修正案的通过，就是强化海巡执法的力量，这是一种极端的挑衅，将加剧两岸的对抗和发生冲突的可能性。不过，这一次我们发现，无论是民进党还是国民党都表达了担忧。民进党立委赵天麟站出来表示，这次通过的增订条文让海巡人员拥有更大的执法弹性，但同时也要避免跟对方爆发武装冲突，这是我们需要考虑的。民进党内部则认为，需要告诉大陆，虽然对渔民开炮了，但也是迫不得已，希望大陆不要视为是台军的军事行动。无独有偶，国民党立委赖士葆也表达了类似看法。他认为，民进党当局当务之急就是将增订的条文解释清楚，仍需要进一步完善细节，避免造成不必要的误会。民进党当局采取如此冒险的行为，明眼人都可以看出来，这是以武拒统。笔者认为，台湾当局打着保护民众安全为幌子，实际上就是为了接下来在台海地区肆无忌惮对大陆的渔船、邮轮等船只使用武力，其本质也是为了升级两岸对峙的状态，以实现对大陆的警告。大家要注意，这绝非危言耸听，台湾这次给大陆上了一课。同时，台湾民进党当局不断加强跟美国政府的关系，妄想通过和外部势力勾连，增强台军实力等各种方式，进一步推进以武拒统的步伐。近日，民进党当局更进一步，再次挑衅大陆的底线，
不久前，台独分子台湾地区副领导人赖清德以参加巴拉圭总统就职仪式为由过境窜美，期间他接受了彭博社的专访，大肆散布台独言论，称台湾已经主权独立。另外，赖清德在巴拉圭与美国高官高调公开见面。此前，赖清德还投书美国媒体，以保卫台海和平计划为题，提出4大支柱，即全力强化下组，提升经济安全，展开民主伙伴合作和维护两岸现状。赖清德这次台独行径，中国外交部第一时间给予回应和警告。发言人表示，赖清德顽固坚持台独分裂立场，是彻头彻尾的麻烦制造者。美台勾连以过境为幌子，安排赖清德在美从事政治活动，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严重损害中方主权和领土完整。坦白来说，台湾问题牵扯了大陆太多的精力，也浪费了太多外交资源。台湾问题一日不解决，美国就会牢牢控制台湾当局，将台湾视为最重要的一枚棋子，以此来牵制中国的崛起，而我们对此也没有很好的应对办法。从这2年来看，中美、中日、中非和中韩之间的交锋，明显都有一个焦点，即台湾问题。这个问题不解决，除了美国外，日本、韩国、菲律宾就会不断拿着台湾问题来做文章，迫使中国必须拿出外交资源来应对。这次台湾增订海岸巡防机关器械使用条例部分条文，对于大陆来说就是一个机会，一旦台湾开了第一枪，解放军动手的机会也就出现了。到时如果只要能下定决心，一举解决台湾问题，那么南海问题、钓鱼岛问题，甚至朝鲜半岛问题都会彻底得到解决，从此再也没有什么势力能阻止中国崛起和中华民族伟大复兴。至于现在的蔡英文、赖清德、苏贞昌等台独分子，他们下场也早已注定。在2022年8月发布的《台湾问题与新时代中国统一事业白皮书》中，关于台独分子有这样的评价：民进党当局的谋独行径导致两岸关系紧张，危害台海和平稳定，破坏和平统一前景，挤压和平统一空间，是争取和平统一进程中必须清除的障碍。台独是历史逆流，是绝路。祖国必须统一，也必然统一。反独促统，台湾当归。可以预测，